在欧洲，他们用中医药治病救人。我们治疗的难度要比在国内要大。你靠什么东西？那就是靠疗效。在欧洲，他们传播中医药，更传播中国文化。就是在我们这里的毕业的学生可以在社会行医。我们讲课的定的调就是讲经典《黄帝内经》。行医、教育、贸易，中华医药特别节目《中医药在欧洲》马上播出。您现在收看的是《中华医药》。观众朋友您好，欢迎收看这一期的《中华医药》。近年来，社会上不断掀起崇尚中医药的热潮。今天的节目啊，咱们也来说一说中医药热，不过不是在中国，而是去欧洲，了解那里中医药的发展情况。So you have to use a lot. Reverse cognates of the phonemes. 老师说着流利的英语，讲解的却是汉语文化环境中的传统灸疗方法。面对之前从未见过的治病手段，可以看出学生们的好奇。而这一幕不是发生在中国，而是在2010年的欧洲。这里是荷兰阿姆斯特丹神州中医大学的中医教学课堂。I'm working about 30 years as a medical Western doctor, and I experienced that about 50% of the problems you cannot really treat well with the Western medicine. So I'm more and more interested in other ways of healing, and I find this very interesting. 从17世纪中医药作为博物学知识传到欧洲以来，时间已经过去了350年。中医药在欧洲300多年的变化，很多已无迹可寻，很多依然印象深刻。离开神州中医大学，我们来到同在阿姆斯特丹的中华医药堂诊所。不到10点，已经有很多患者候诊，他们等待的医生就是江阳青。江阳青师从著名中医董建华，是中国第一位中医学博士，出国前就是有名的医生。1994年定居荷兰，开设诊所中华医药堂。但是他准备在这里行医的第一个困难，就是由于历史的原因，针灸几乎成了中医在海外的代名词，应用广泛，而中药汤剂却并不被普遍接受。在这个地方全部要靠这个针灸去治疗的话，这个就不能理解了。很多病其实可以通过中药解决了，所以我就尝试的这个用中药给他们治疗。江阳青十分清楚，当地有很好的医疗卫生条件，要让患者自愿来看中医并接受味道陌生的汤药，并不是件容易的事。这个病人的话呢，这个过去有40年的牛皮癣的病史，他过去全身都是，有的是云纹症，整大片的都是红，抓破了，有的渗水，上边呢有白的鳞癣很多。In those 40 years, well, the problem was that I always had to scratch my body because it was not a nice feeling. And in the dressing rooms, you always had to do quickly because the people they were looking at your body and they did not understand what kind of a disease it is, and it looked of course very very terrible, very dirty. 这位备受困扰的患者接受过很多年治疗都没有效果，尝试江阳青开出的中药汤剂是一个难忘而充满惊喜的过程。And after the first drink, I still did not believe it. But finally, after, let's say, 1.5-2 months, I looked at my body, and all at a sudden, I saw it, all these spots. You see, it's all spots. I looked at it, and it disappeared. It disappeared. So then I was drinking more and more and more every day. And then slowly, slowly, after 2-3 months, finished.那么经过2个多月的治疗呢，现在皮肤完全光滑了，这个应该说是
这个百分之至少95%以上都已经好了。这个江阳青接诊的患者疾病大多经西医反复治疗见效不大，而当这些疑难杂症被他们不熟悉的苦口中药汤剂攻克之后，患者纷纷慕名前来，而江阳青却深知其中的关键所在。因为人家全民保险在荷兰，每个人都买了保险，开西医的话药不用花钱，挂号费不用花钱，那到你这里开中药呢，又苦又贵，还要自己掏钱，你靠什么东西？关键是靠疗效。江阳青的患者最多时平均每天有55位，其中也不乏像库普曼斯先生这样的医学博士，他是江阳青的老病号，患有严重的溃疡性结肠炎。I was first diagnosed with Crohn's disease when I was 6 years old, and from that time on I have been ill quite a few times, and every time when I got ill there was some treatment within the Western medical science, but it didn't really help. 大便有脓有血，经常的反复吃这个西药，一些黄艾类药，更重要的还是吃一些激素一类的药，吃了药的话呢，副作用很多，抵抗力下降，这个虚胖，这个也脸上生痤疮。那么这个当时控制了这个大便脓血，但是一不吃以后呢，没有多长时间又复发了。And I was not able to finish my studies. I wasn't able to work. I wasn't able to live by myself. It was a horrible life at that time. 后来通过朋友推荐，库普曼斯找到江阳青，经把脉问诊开方，他几乎是平生第一次开始接触中药汤剂。And the first time I tasted it, well, yeah, it wasn't really nice, but okay, it was doable. And you know, I wanted to give this a chance, so of course I'll drink it. 但是这个味道不怎么好的汤剂，却慢慢解决了库普曼斯的烦恼。一直到现在的话，应该说吃得很满意，贫血也解决了，整个身体状况好转了，工作正常的开展工作，大便一天一次都能成型了，也没有脓血了。I'm pain free. I am free of Western medication. I'm free of side effects. I can have a career. I can work. And being able to work makes me able to study even further. I'm able to live and to be able to rent a house. I'm able to have a social life. I'm able to have a good relationship. You know, I'm able to do everything. I'm really living the life of a healthy person. 库普曼斯的病需要长期中药调养，而几年下来，他对汤剂的感情也发生了很大的变化。Some people like coffee or some people like wine. And to me, this is coffee as well. You know, in the evening, I bring my cup of tea and, you know, just by sitting, looking around, looking outside the window, and just drinking and relaxing. I like it by now. 后来的话，本身是西医或者是护士的，在我这里看过病的，我想可能有200个左右了。现在，那么这些人的话，他本身是西医，他这个最后也是相信了中医，本身来喝这个苦的药，这个就是一个很大的转变。来找江阳青看病的患者必须自己抓药回家煎煮，这使得中华医药堂成为欧洲最富特色的诊所之一。This is something different than a standard hospital, where doctors always they try to put people in a certain corner because that's their experience and their education. And we feel maybe that with Chinese herbs and the knowledge of Dr. Young, we can achieve something different as in the standard way in the hospital. It feels good because you know it's natural and it's not chemical. So I think that's a good thing too. It's, yeah.中药汤剂的大受欢迎，也让江阳青有了个规模可观的中药房。这个我这个药房的这个中药的话大概有300多种，这个
跟国内的品种，国内有的差不多，我这里也有啊。除了少数的这个欧洲不允许进来的啊，这个你像天麻、麻黄啊，这个杜仲啊这类少数的药，还有些保护动物的药，其他我这里基本上都有啊。江阳青说，开诊所的头十年，他平均每年要用掉三个集装箱的中药饮片。在汤剂还不被普遍接受的欧洲，私人诊所能够打开这样的天地，着实不易。做到这一点，并不是我把中国的这个完整的这个经验带到荷兰来了，而是还是要强调这个中医的核心价值。它的核心价值的话，辨证施治，灵活的辨证施治，这个是中医取得效果的最关键的。十八年来，江阳青全部采用辨证施治和汤剂的治疗方式，对胃肠病、皮肤病、妇科病等疑难杂症疗效显著，经常有患者从周边国家赶来找他看病。And I'm coming here from Denmark, from Copenhagen. We pay for the trip to go down here. We pay to have this treatment from Dr. Yang. Even though we can have some treatment in Denmark for free, it doesn't matter if it doesn't help. 江阳青爱拉二胡，尤其特别喜欢那首《二泉映月》。他说，同一首曲子在不同的地方，总要找到同样的感觉不容易。就像看病，在哪里都能辨证准确，自然不是看上去那么简单。把握中医精髓，适应外界变化，靠这个取得成功的不只是江阳青，在法国巴黎开诊所的朱冕生对此也深有感受。因为在当地中药运用有困难，他的全部精力都在针灸上。自己呢就可以讲是创造性的提出了一个时空针灸治疗学，那么这针灸的疗效大大的提高，所以我的诊所里头这些疑难病人应该讲是看不完嘛。中国古代有按照患者就诊时间，通过特殊手段计算得出索取穴位的针灸方法。朱冕生在法国行医的过程中，对这种时间的内涵有了新的思考。一个法航的一个高级职员，是吧？他有一天早上从戴高乐机场出来的时候，后边一辆追车把他撞到高速公路外边去了。他本人没有什么损伤，受什么伤，可是撞他车的这个年轻人呢，就成了一个植物人。他就非常担心这个年轻人的生死，所以他就喘不过气来，也哭不出来。当他找到朱冕生时，医生提出个看似奇怪的要求。我说你把你撞车的时间告诉我。他把他撞车的时间告诉我，当时呢正好就是足临气，按照灵龟八法是足临气这个穴位，我把足临气穴位扎上去了，这就是个时间穴位，这不是就诊时穴，而是这个事故发生的这个把他这个气血打乱了的这个时间穴位。我就组合了一个空间穴位，根据他的症状组合了一个叫做九宫穴位，是在胸腹部，因为他的症状是在胸部和腹部呼吸透不过来气。等我出来再回去的时候，他的眼泪把枕头都给淋湿了，而且他这个在这个胸穴好像有木头堵塞的这个感觉完全消失。时空针灸让朱冕生名声大振，但只有他自己知道，他的根在传统中医，甚至传统中国哲学思想中。说时间是一去不复返的，它是一个好像是一个线性的，但是在这个线性运动里头，它有一种环转的循环，就是说这个经络敏感性它是有周期性的，周期性是生命的特点。那么我在这个直线运动里边，在这个环圈里边，把这个点给破坏了，我现在再回到这一个点去拨乱反正，这不就是从本来治吗？朱冕生来法国之前，跟随中国著名中医学家任应秋学习多年，中医传统理论功底深厚。1997年获得法国国家科学博士，随后在巴黎这个当代时尚之都，
从事古老中医的教学和治疗工作，两者形成鲜明对照，然而他却有自己的看法。中医真正的效力就是在他最尊重传统的这个基础上才能够发挥出来的。像江阳青、朱冕生这样的中医私人诊所是中医药在欧洲发展的坚实基础，而随着时间的推移，更大规模的中医诊疗机构也出现了。德国巴伐利亚州的奎斯汀中医院就是其中极具特色的一个。这所医院充满了中国符号，但它却是一所专门给德国人办的中医院。My father did some business in China, and in these years he also suffered from heart disease. And then also he was be treated in China with special Qigong treatment, and it was very helpful for him. And therefore he said, if Chinese medicine helps Chinese people and me too, why should this kind of medicine not help European people too?于是当年的老安东施道丁尔先生准备和北京中医药大学合作，在自己的家乡兴建一所中医院。 Before it was 5 years only for discussing with government, but after these 5 years this we can start. We built this building, we do all new because this was the former hospital of the cityAnd then 1991, we are finished, and then we started. 奎斯汀中医院是德国乃至欧洲第一家被当地政府批准和承认的中医医院。建成之初，来自中国的医生们压力最大。就是说，因为我们来的病人都是经过西医长期治疗效果不好的这些病人，所以呢，我们治疗的难度要比在国内要大。我们那个不能使用西药，中国医生啊，不能去使用西药。奎斯汀中医院的中医师都来自北京中医药大学及其附属东直门医院，和国内不同，在这里他们只能挖掘自己的潜力。因为在国内呢，病人住内科，他就是住在内科了，他可能没有在住院期间没有针灸的方法，也没有推拿的方法。那么在这儿呢，我们几种方法。我们怎么能够把这些方法有效的结合起来，从这方面入手，来更好的提高这个疗效。各种手段综合使用，更符合中医对待疾病的整体性特点。同时，这里的中医治疗最大限度地保留了它的传统性，比如煎药就是手工操作，但根据当地的具体情况，也做了人性化的改进。每天呢，我们煎完药以后呢，要放在这个保温瓶里，保温瓶里呢发给病人。上午喝一些药，下午喝一些药，这样的话呢，能够保持一定温度。那喝的时候还是热的啊，因为在德国呢，我们不能用成药，我们不能直接从中国进口成药，我们只能用我们现有的药配一些方剂来给病人外用。奎斯汀中医院主要治疗内科、皮肤科、妇科、耳鼻喉科以及过敏性、疼痛性疾病，大多数患者都被病痛纠缠了很长时间，比如这位先生的腿疼，之前就怎么也看不好。 manchmal ja es gibt weniger Wirkung und manchmal ich bin aus einem deutschen Krankenhaus sehr krank nach Hause gekommen。他来到奎斯汀中医院之后，这里的治疗团队对他使用了纯粹的中医手段。我们给他用这个中药、针灸、推拿的方法啊。那么开始呢，他可能也是就我说的刚才说的，有一些很多病人来的是怀疑的态度。Ich war damals sehr überrascht. Es ging relativ schnell. Das heißt, ich hatte schon nach einer Woche spürte ich Besserung.真实的效果让患者惊讶不已，奎斯汀中医院也成了他信赖的医疗机构。Ich bin zu sehr vielen Ärzten gegangen und zu sehr vielen deutschen Kliniken, aber diese Klinik ist für mich die beste Klinik.
扎实而有效的中医治疗赢得了良好的口碑，患者不断增加，治疗有效率在72%以上。随后，精明的医疗保险公司纷纷把目光投向这里。1991, half year later we had opened. Since this time, we have this contract with all social insurances in Germany. 就是说，他现在是在德国唯一一所啊，或者在欧洲唯一一所以中医药治疗为主的啊，这个保险公司付费的医院。奎斯汀中医院的成功不仅吸引了德国医生与病人的注意，临近国家和地区也前来学习办院模式，他更是当地媒体不断报道的对象。每年我们诊疗的病人在1000以上，1000到1100，因为我们一共83张病床，那么基本上是满负荷的运转。现在这家医院还和慕尼黑科技大学合作进行中医中药方面的研究，为中医药的对外交流做着贡献。So I'm very convinced about this integration of TCM and Western medicine, and I think we need a lot of more hospitals here in Europe, because we can help a lot of chronic pain patients, chronic diseases, especially for chronic diseases, TCM is wonderful. 无论哪种医学，最终的价值都得体现在治病救人上，所以必须依靠医生、诊所、医院。据不完全统计，欧洲目前有中医师、针灸师12万之多，每年中医药应诊患者已经超过500万人次。而当越来越多的人想进入中医药行业的时候，另一方面的需求就不可避免了。神州中医大学的教学课吸引着众多的西方学生，这所专门教授中医理论和方法的大学在荷兰乃至全欧洲都很有名气，但是对他的所有者董志林来说，1981年来荷兰时，这并不是他的目的。是去我一个亲戚这个餐馆里面帮忙啊，然后呢，是从1986年开始，我就在我自己的住家下面开了一个小诊所。这个小诊所呢，就是以针灸为主，是我一个人一个助手。学过中医的董志林，本来只想以自己的针灸技术谋生，没想到这个名为神州的小诊所成了他创业的开始。平时我们诊所自己看病。周末呢，我去一个所谓一个欧洲中医药学院啊，我们去教课的。周末我基本在学校任课，然后我发现这些学生呢，学东西很浅，而且学生都想进一步学习，他呢，但是也没地方学。当时随着中西交流的日渐频繁，荷兰人对中医的兴趣越来越浓，但中医教学力量还不是十分充足。董志林意识到。这或许是个机会，能不能就我们这里能不能办一个什么培训班，把国内的一些专家请到这边来教他们进一步学习，哎，我觉得这个事情我能办到。1991年，董志林的想法付诸实施，开办了欧洲针灸培训中心，最初的学生只有25人，后来很多人他说你既然办提高班，为什么不办基础班呢？后来我想，反正师资力量都现成的，后来我们就开始办那个基础班了，就慢慢这个学生这个学校就形成了。从1993年神州中医大学成立到现在，他平均每年向社会输送60多名中医药医疗专业人员，在欧洲的中医药从业人员中享有很高的声誉，学生来自世界各地。I'm originally from New York. I'm from Venezuela. I'm from Singapore. I'm from Germany. I'm from Holland. So are you going to choose this as your profession? Yes. 荷兰人啊，德国人啊，比利时啊，以及其他各州的、美洲的、亚洲的、非洲的都有。职业背景呢，有医生、西医的医生，有理疗师，
有一些其他一些各种营养师等等，他们对中医对针灸比较感兴趣的。神州中医大学不仅注重中医疗法的实际操作，还向学生传授中医传统理论，让这些来自不同国家的学生们充分领略中医的优势。In Chinese medicine, you treat the body as a whole, and slowly a lot of people understand more about what causes disease. And in Western medicine, they don't tell you. It's a different way to approach the patient and to cure diseases. That's what I think. Yeah, we believe in it. Mm-hmm.神州中医大学的规模早已超过了当年的培训班，他的师资全部来自中国中医药高校，这使得他成为全欧洲最富中国特色的中医教学机构之一。另外呢，我们学校就得到几个学会的认可，就是在我们这里的毕业的学生可以在社会行医。全欧洲的中医教学机构不仅数量众多，而且办学模式也多种多样。让我们把目光再转回法国，在巴黎冉维尔第国立医院也有一堂中医课程正在进行，听课的不是学生，而是这所医院的医务人员。巴黎第十三大学达芬奇医学院中医部经常开展这样的讲座，这个中医部是朱冕生和正在讲课的阿达里教授等人于1997年创办的。我们不是急于要向学生们去教授一门技术，比如说是针灸，比如说是按摩，比如说是导引，或者是其他的吧，食疗。我们想要把中国医学之所以在几千年里头有效，至今还有生命力的原因，把它讲出来。因为抱有这样的目的，他们的招生对象都是已经获得博士学位的西医、药剂师和高层的医政管理人员等。我们讲课的定的调就是讲经典《黄帝内经》，就是我们讲上下学说肝的啊。那么肝在中这个《内经》的说法啊，那么我们呢，你看肝的各种功能，我们都要从《黄帝内经》把它的原文找出来，拼音和我们的翻译啊，都是这样的。所有的教材我们都是这样编，不离开。《黄帝内经》不离开它的这个文化的根源。这种传统中医的教学方法在法国和欧洲高等教育领域开辟了一个先河，也获得了很好的效果。正是这些东西所受到了法国的医学界最大的欢迎。如果我们去投合他们的口味，投合他们的想法，他们想要我们讲什么我们就讲什么，我们就丢了我们的根本。可是如果我们坚持了我们的东西，反而最受欢迎。不同于神州中医大学和达芬奇医学院中医部，这两所教学机构都是由华裔人士发起的，而比利时卡瑞尔格诺特应用科技大学卫生保健系有个中医传统医学中心，则是纯粹由本地人创办的。创办者李根先生多年前的中国之旅，最终使得中医药融入了大学教育。So I went to China for seeing what really is Chinese medicine. So for me, it was very, very, very new, and I couldn't understand it. For me, it was amazing what I have seen. So.There I became a believer of Chinese medicine. And then I said to myself, so that's something we don't have in my country. That's something I want to have. That's the reason every year I came to China again to learn it. And then 20 years ago we started with this college. 这所大学的卫生保健系一直以西方传统医学方法对学生进行护理和助产方面的教育。而中医药内容的融入对校方来说也是一个丰富学生知识结构的好机会。 It is very interesting to see how the traditional Chinese medicine how it can be complementary to what we are giving here to our students, and it is a little bit the main goal that we can close the gap.
中医传统医学中心开设有针灸、气功、推拿、中药疗法等课程，此外还设有针灸硕士学位。It's the first postgraduate of acupuncture. It's the first one, not only in Belgium, but I think in the whole Europe. 据了解，欧洲现有中医教学机构300多所，每年向各国输送5000多名中医药人员，这意味着更多中医师和中医医疗机构的出现。但是，不管是医生还是诊所、医院，并不能够只靠望闻问切就能够治病救人，所以在欧洲中医药发展的链条上，还有一个环节是必须的。神州医药中心门诊部既不同于江阳青、朱冕生那种老板自己坐堂看病的私人诊所，又不同于奎斯汀中医院那样中西合作的医疗机构。这里的确有很多医生，但他们都是董志林的雇员。这里的确是私人诊所，但诊室众多，像一所医院。对董志林来说，办中医教育和办诊所是自然而然结合起来的。来自国内的专家，既是神州中医大学的师资，又是门诊部的医生。门诊部既是行医的场所，又是中医大学的实习基地，两者互相促进。Acupuncture better than the medicine. You understand? Yes. Every 3 months I came here. You see, she's new. She's new. 一般的民众、基层的病人，另外最高的首相等等，就是这个政府官员也好，就是民间也好，方方面面人，在我们的就诊人，我们一天最少的超过100多病人。除了有很多干净漂亮的诊室，神州门诊部还拥有规模很大、品种齐全的中药房。而就是这些来自中国各地的中药材，在诊所和大学之后，给董志林提供了新的发展机遇。那个时候呢，就是在欧洲啊，就买这个中医药器材这方面配备针灸针啊这方面也不是那么容易买到的，那个时候另外的话也价格比较高，那品种要很少，所以那学生他说，你能不能帮我们去中国进一些这个有关医疗器械用的东西。最初董志林只是为神州中医大学采购教学用具，但后来社会上中医诊疗机构对中医药产品的需求大增，他采购的内容也不断拓展，最终做成了很大的生意。中药啊，特别中药饮片这方面，那我最初的时候呢，是原来自己用门诊用的，就是那个中药饮片，从香港啊寄一半公斤、一公斤、3公斤，买贴寄邮包。后来越来量越来越大就不行了，后来我们开始就不仅自己用，也卖给其他诊所，就用集装箱了。1996年，董志林已经把自己的事业从小小的神州诊所发展到集中医诊疗、教育、贸易于一体的综合集团。当时的他成了欧洲中医药界的明星人物，全不知一场危机正在悄悄靠近。It's becoming more and more popular, but it's also still very difficult in the context of the governmental regulations and the pressure from the Western pharmaceutical industries, who probably see it as a threat to their own success and turnover. 1996年2月27日，震惊欧洲中医药界的神州事件发生了。荷兰警方出动150名警察，对神州的库房进行全面清查，怀疑他们经营和销售受保护的动植物产品。当天一天就拉走了25吨的我们的货品，来检查所有的文件资料全部拿去就在那一天在荷兰所有的媒体都在这个真假新闻上面报道，而且报道好几天。
在这场危机中，董志林被渲染成从事非法动植物买卖的全欧洲黑道总头目，他承受着前所未有的压力。神州事件在欧洲乃至全球中医药界反响很大，海内外各中医药机构、华人团体纷纷发表声明支持他。然而，事件的解决依然经过了漫长的过程。我们仅仅给他们打了两年官司，后来给他现金性的罚款，先大概20,000多美金。这20,000多美金呢，关键它是我们包装上面也显示有一些受濒危的一些物种，同时有些药可能他认为是重金属超标了。神州事件最终还是得到了合理解决，这给事业急速发展的董志林上了生动的一课。另外的话呢，我觉得在欧洲从事于中医药啊，第一这个安全是第一，第二疗效，第三也是手法，那么这个非常重要。神州事件带来了经济损失，也提高了董志林和他企业的知名度。吸取教训之后，他不断规范管理中医器械和药材的贸易，后来得到迅猛发展。我们一年这个中药总的批发量有300多万欧元，品种呢，就东城药品种有300多种，那个中药乙片也有300多种。不仅卖在荷兰，就欧洲其他国家也在我们这里批发了。那么现在我们整个欧盟国家都有一个销售网，就每个国家都要代理我这里的产品。有统计说，欧洲各国现在已经拥有中医药产品批发商300多家。虽然有了很大的发展，但是中医药还没有法律地位，只是作为民间的替代疗法生存和发展。中草药制品也只能够作为食品、营养品或者是食品补充剂、化妆品等进入市场，所以依然有很多人为争取中医药身份的改变而做着工作。神州事件之后，董志林的头脑中反复思考着一个重要的问题：如果类似的事情再次发生，该怎么办？如果我们发生了突发事件，比如说还有些立法法规事情，我们要跟政府对话啊，凭着你个人是没有力量的，必须通过一个行业的组织。2001年，董志林联络欧洲各国中医药学术团体，成立了全欧洲中医药学会联合会，并担任主席。10年来，联合会在推动欧洲中医药立法进程，建立中医医生职业标准，制定统一的中医教材等方面发挥了重要作用。那么我们现在全欧洲中医药学会联合会呢，已经成为欧盟的一个对话的一个机构，指定的对话机构。而在巴黎比基耶国立医院，朱冕生正指导助产士运用针灸治疗孕妇腰底疼痛。昔日在达芬奇医学院中医部学习过的医政管理者们，准备将更多的中医药手段引进到医院里来。Les médecins de l'hôpital ont des projets qui concernent aussi bien l'utilisation des plantes que l'acupuncture que le qigong.On n'a pas de projet pour le massage en ce moment, mais ce sont des projets pour utiliser la médecine chinoise en complément de la médecine occidentale. Réglementairement, les 30 plantes qui sont autorisées, qui ont fait partie des 30 plantes de la pharmacopée chinoise qui sont actuellement autorisées, peuvent être déjà prescrites au jour d'aujourd'hui.朱冕生还担任中医基本名词术语中法对照国际标准的主编，该标准将为国际交流与合作提供方便。
2010年10月，第七届世界中医药大会在海牙举行，这是全球中医药界人士的聚会。而由于欧洲中医药发展的迅速，这样的聚会在欧洲已经是第二次了。中医药团体之间的世界中医药大会啊，在荷兰举行呢，应该是有它的社会基础的，也必将能够进一步推动这个中医药在欧洲的发展，从而进一步推动欧洲人民对中国的了解，对中国这种医疗和文化理念的了解。从目前在国际传播来看，哪里经济越发达，中药发展越快。欧洲来说的话，它的西医很发达，但是西医发达一定程度以后，它有很多局限性。那么这些局限性呢，需要中医的优势来给它弥补。现在咱们中医药的医疗服务范围，应该说呢，已经在世界上140多个国家啊都有这个中药的服务范围。欧洲中医药之旅就要结束，但是一路认识的那些人，了解的那些事，却深深印在我们的脑海里。相信还有更多这样的人，忙碌在世界各地，继续执着地传播中医药及其背后的文化魅力。好了，观众朋友，本期节目到这儿结束了，感谢您的收看，别忘了中华医药牵挂您的健康，下周见。